第1684集。你没有对不起任何人。叶浩轩暗自叹了一口气。郑兰兰也是一个执着的人。虽然想不起以前的事情啊，但是他还是觉得，他觉得自己做过某些对不起谁的事情。或许吧，但是我真的想让我的记忆快点恢复过来。郑兰兰笑道。姐夫，拜托你了，你可是医生，我相信这个世界上没有你解决不了的病。谢谢信任，我尽量。叶浩轩笑了笑，不过他笑得有些勉强，一来他对于郑兰兰的记忆问题确实是没有一点办法，二来他是不愿意郑兰兰去面对那段痛苦的回忆，不想让他知道他自己曾经被人给控制过。好了，你吃好了吗，姐夫？郑兰兰微微的一笑，她放下了手里的筷子。不管怎么样，她现在还是挺阳光的。好了，叶浩轩笑了笑。我要到5点才能下班。郑兰兰看看时间，没事，我等着你，然后我和你一起回去，带上你姐一起去吃饭。叶浩轩道。好。郑兰兰笑了笑，然后转身就走。叶浩轩和他一起，他要到休息区去坐一会儿，顺便打发一下这无聊的时光。经过大门口的时候，一个神色阴霾的青年背着一个背包走了过来，而这个时候有个年轻的老师和郑兰兰对面走过。这个女老师的头发很长，长相也很阳光，她和郑兰兰笑着打招呼。可就在这个时候，那个低着头走的青年突然一把抓住了和郑兰兰对面走过的那个女孩的头发，然后猛地拖在了地上。那女孩尖叫了一声，她倒在了地上，被那青年拖行着。本来这地儿是孩子们休息的地方，学校里面的老师并不多，但大部分是女性。看到这一幕，所有人都吓呆了，郑兰兰更是呆在了当场，不知所措。而那个年轻人迅速地从自己的背包里面掏出了一个啤酒瓶儿，里面的液体对着女孩的脑袋便浇了下去，然后他迅速地拿出打火机点燃，轰！女孩身上的火光四起，汽油味以及衣服的焦糊味在这一瞬间四起，女孩死声尖叫，她被火光包围。你个贱人，我让你跟我分手，让你去找有钱人，我烧死你，我要烧死你。那个神色阴霾的年轻人说着，把自己的包甩在地上。他包里面装满了盛有汽油的啤酒瓶，他这一摔，啤酒瓶全部摔碎在地上，汽油遇到火瞬间燃了起来。这年轻人连同他身边没有来得及逃跑的几位老师瞬间被淹没在火海中。一瞬间，这个地方几乎成了人间炼狱，嘶叫声挣扎声让整所学校都陷入了恐慌之中，而且火势还向四面八方蔓延。叶浩轩迅速地拉起了吓呆了的郑兰兰，把她带到了安全的地带，然后他一个转身就扑向了火海中。好在学校的防火意识强，很快防火栓灭火器都被拿出来，保安和老师职工都加入了灭火大队之中。只是火势太猛了，一切都来得太突然，那个最先被火包围的女孩已经没有了生命气息。叶浩轩只是看了一眼便放弃了，他不是神仙的，他救不了那个女孩。他转身投向了另外三名老师，针灸用药忙活了好一阵子，对方的呼吸才平稳了下来。警察消防都赶到了现场，而学生们的家长也在外面焦急地等着。警察指挥着现场的秩序让学生们离开，只可惜啊，死的那个女孩已经救不回来了。
而那个纵火的年轻人则是重度烧伤，被抬往医院了。叶浩轩没有出手救他，因为他觉得这个人不能救啊。虽然叶浩轩并不了解这事情的来龙去脉，但是从这个年轻人的眼里，他看到了戾气。这是一个戾气相当重的年轻人，做事那是不计后果的。就算是这个女孩真的是把他给甩了，那也是因为他自己的问题。更何况因为他自己的情绪不好，他就可以拉上别人一起去死。拜托呀，你活够了，别人还没有活够呢。这家伙绝对是个凶徒啊，门卫大爷被他一板砖给放翻了，现在还在医院里面躺着呢。至于其他的三位伤者，叶浩轩回头调配好膏药就能把他们给救回来，这个倒是不严重，只要对方活着，身上的烧伤就算不了什么大问题。这件事情极其的恶劣，在京城这里已经很久没有出现过这么丧心病狂的事情了，所以高层十分的重视，专案组已经成立，目的就是为了调查这件事情。不过这也没有什么卵用，悲剧已经发生了，接下来的几天这里一直在停课。郑兰兰自从目睹了那场火灾之后，整个人就安静了下来，本来已经恢复了天真活泼的她，现在又有些沉默，沉默的可怕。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郑双双皱着眉头，一言不发地看着妹妹，她有些头疼地说，她的情况刚刚好了一点，可是接着又有这样的事情发生，这是为什么？他受了点刺激，因为当时燃烧起来的时候很快，根本就没有时间去反应。叶浩轩叹了一口气，唉，活生生的一个人呢，眨眼间就在他的眼前消失了，换了谁也承受不了的。现在怎么办？郑双双心疼地握着妹妹的手。兰兰，你没事吧？我是姐姐，你听到的话回答我一声。姐姐，我没事。郑兰兰突然开口说话了，她从事故发生到现在已经整整有24小时没有开口说话了，那现在这一句话让郑双双彻底的放下心来。你没事就好，兰兰，别把那件事情往心里去。郑双双安慰道，姐，我真的没事，你不用担心我的。郑兰兰勉强笑了笑，只是我被吓到了，活生生的一个人在我的眼前就成了一个大火球，我眼睁睁地看着却没有一点办法。没事没事，事情已经过去了，坏人已经得到了应有的惩罚，你放宽心，千万不要把自己往死胡同里逼。郑双双道，嗯，我知道，姐，我饿了。郑兰兰抬起头看着郑双双，你想吃什么？我去给你弄。郑双双连忙说，想吃你做的饭，随便什么都好。郑兰兰看着郑双双，好好，我现在就去做，马上去。郑双双转身对叶浩轩道，你陪他一会儿，我回去做点吃的，马上就过来。去吧，放心吧，这里有我。叶浩轩微微地点点头。郑双双走了以后，郑兰兰就抬起头，她用一副怪异的眼神看着叶浩轩，他看得叶浩轩心里有些发毛，这不是他平时的眼神，而是一种看透了一切、了解了一切的眼神，而且他的目光很深邃，那种洞悉一切的感觉让叶浩轩的心不由自主地揪了起来。兰兰，你还有哪里不舒服吗？叶浩轩有些疑惑地看着郑兰兰，他感觉到有些不妙，因为从郑兰兰的眼神里面，她明显地读到了一丝不寻常的味道。我想起来以前的事情了。
郑兰兰看着叶浩轩，良久她才叹了一口气。都想起来了，包括我的身份，我潜伏在你身边，伤害过你的事情，我完完全全地想起来了。叶浩轩一怔，他显得有些沉默。良久，他才直视着郑兰兰：“兰兰，那些事情已经是过去的事情了，你不要再提到。而且我也不想因为那些事情，会给你造成什么阴影，你懂吗？”“我懂。”郑兰兰点点头。“但是我接受不了，我伤害过你。”“你怎么伤害过我了？你看我现在不是好好的吗？以前的那些事情真的不怪你，所以你也不要太过于自责。”“姐夫，你是一个好人。”郑兰兰叹了一口气。“但是我觉得我和姐姐是你命中的克星，我们不止一次伤害过你。”“别说这些傻话了。”叶浩轩无奈地摇摇头。“你知道你失忆的这段时间里，你姐姐是怎么过来的吗？你的记忆时好时坏，时而你不认识她，时而你又抱着她痛哭，说她是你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你姐姐为了你承受了很多，现在你们都熬过去了，你们已经走过了那个坎儿了，所以我希望你以后能向前看，那些过去的东西终究是幻影，不要因为过去的事情而影响到你的未来，懂吗？”“我懂。”良久，郑兰兰才努力地点点头。“姐夫，我答应你，以后会好好的生活，我要改变自己，同时我也祝你和我姐姐以后能幸福快乐的生活。”“那就好。”叶浩轩微微地一笑，从郑兰兰的眼神里面他看得出来，这一次郑兰兰那是真正的彻底的悟了，但愿以后他有个好的归宿。郑双双很快便从家里面回来了，姐妹两人开心的在一起，看到姐妹两人这样，叶浩轩的心里也是有些欣慰，他不忍心打扰这两姐妹，所以悄悄地离开了。正要离开医院，叶浩轩警惕地回过头，他明显地感觉到自己身后有一股不寻常的气息，而且这股气息他很熟悉，只是一时半会儿想不起来。但是有一点可以确定的是，身后一定有人跟踪着他。叶浩轩点了一根烟，然后做出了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向前走。他走到了一个偏僻的地方，站定了身形，然后回头道：“跟了我这么久了，累不累啊？累的话就出来见见吧，我们又不是没有见过，怕什么？”随着叶浩轩的话音落下，白影一闪，一条曼妙的身影就出现在叶浩轩的身后。叶浩轩微微的有些诧异，他脱口而出：“可人？”人鱼族的那个圣女，在叶浩轩的帮助下，人鱼族度过了这一次的危机，然后可人成了人鱼族的精神领袖，而他们整个族群都与叶浩轩交好。“难得你还认得我。”可人微微的一笑：“你可是人鱼族的圣女，我当然认得你。”叶浩轩微微的一笑：“你不应该出现在这里啊，你来这里是干什么的？”“你可以把我出现在这儿当作是历练，因为人鱼族的人成年以后大部分都要离开我们的圣地，因为我们的寿命比较长，如果全部都留在族地的话，我们的族地会不堪重负的。”“所以现在你们的族地都是一些老幼在那里，青壮年都已经入世了？”叶浩轩笑道：“没错，他们可以装作人的样子和正常人一样的生活，只不过他们一般不会和人类结婚生子，原因你懂。”客人微微的一笑：“那你呢？你也是出来历练的？你可是圣女啊，整个人鱼族的精神领袖。”“那也一样啊，
客人微微一笑。所以现在我就出现在这儿，可能以后一段时间里我都要跟着你了。有美女跟着我，我感觉到很荣幸。这个完全没有问题，我就是喜欢美女跟着我。你这么快就同意了？你不考虑一下，你的女朋友等人不会因为你身边多了个女人而感觉到困扰？客人讶然地看着叶浩轩。